今天是大年除夕，家家户户都摆上了丰盛的年夜饭，一桌子的珍馐美馔之所以色香味俱全，调味品居功至伟，而酱油就是其一。传统酿制酱油的工序繁琐，除了需要耐心等待接受大自然的催化，酿造者在过程中还必须时刻监督把关，足以见得浓醇鲜香的酱油得来不易。农历新年特别报道，我们尾随镜头到彭亨文东酱园走一趟。根据史料记载，酱油的使用可以追溯到中国西周，至今有3000多年的历史。《周礼·天官膳赋》中写道，天子的饮食分为饭、饮、膳、修、蒸、酱6大类，足以见得酱在中华饮食文化中占据重要的地位。最早的酱油是由鲜肉腌制而成，当时称之为海，是天子帝王才能品尝到的御膳风味。由于风味绝佳，逐渐流传到坊间。世人后来发现，便宜的大豆也能够酿制成相似的风味，因而广泛使用。加上佛教僧侣传教遍及世界各地，酱油也陆续征服日本、韩国和东南亚民族的味蕾，成为家家户户必备的调味品。酿造酱油是代代相传的家世技艺，流传至今，可分为常温发酵、自然晒制的广式工法，以及保温、密闭、低温发酵的日式工法。1980年创立至今的彭亨文东酱园，采用的是传统的广式酿造工艺。广式酱油的它的步骤呢，主要来说，我们首先是要洗豆了，洗豆之后我们就拿去煮，煮了之后呢，就来跟面粉来混合在一起来制曲。制曲好了之后呢，那个制曲的过程至少5天，3到5天 ，OK， 好了之后呢，我们就去下缸，下缸就加盐水，加盐水之后呢，就给它静止去酿造。这个有时候我们还需要去开盖看一看啊，看它的发酵过程是怎样的 ，OK， 成熟之后呢，我们就把它抽出来，这个为一个酱油的一个过程。之后我们还会再调味，然后才去包装。酱油是人类智慧与大自然催化而成的美味，坚持使用传统工艺，不以外力干预酱油发酵，就必须加倍用心，才能保证酱油的品质。酱油呢，为什么要用盐水？主要来说，盐是一个自然的防腐的一个作用。如果是雨天多，可能那个湿度比较高的时候，是吗？它会把我们的那个盐分稀释掉。当稀释掉的时候，我们没有马上去处理的话，是吗？可能那里呢就会产生一些杂菌生长，所以自然而然那个会影响到我们的品质。所以呢，传统的行业，传统的酱油呢是需要比较多的功夫跟精神去管理的。传统酱油的奥妙就在于酿造过程中，面粉与黄豆的比例、时节、气温、湿度都会影响酱油的风味。在充满变数的大自然中酿制而成的酱油，滋味有着微妙的差异。酿制时间的长短也会形成不同的口感。酱油在烹饪中具有复味、增色、添香和除异解腻4大功能。其中，质地稀薄、色浅、味道咸鲜的生抽，主要用作蘸料、凉拌、调味提鲜；质地浓厚、色深、味道醇厚的老抽，则用来提亮上色、增稠，是红烧菜系必不可少的调料。与日式酱油不同的是，广式酱油在熟成之后，可以经历4遍抽取。第一道抽取的就是各路老饕趋之若鹜的头抽，但对于酿造者来说，对味儿才是最好的酱油。主要来说，我们是因为这些全部都是调味品然后就看我们各家每个消费者看他们喜欢的用的是什么。就好像说老抽呢，它的色泽呢比生抽更深色所以要来把那个菜肴的色泽比较它调深的话是呢，用老抽是一定是好过用生抽。马来西亚的对于酱油的风味来说呢是比较偏甜，比起中国、日本来说是比较偏甜的。那个它的原油出来的时候，你也是可以吃到它
微甜的。儒家学派创始人孔子也曾在《论语》中记载：“不食，不食；歌不正，不食；不得其酱，不食。”再凸显了华夏民族对酱的痴迷。酱油在古代艰苦的时期为清茶淡饭增添滋味儿，现今生活条件改善之后，则为八珍玉食锦上添花。匠人也精益求精，从原料着手，精挑细选，不断改善酿制工法，在朴实中追求极致的口感，让消费人在日常生活中尝到好滋味。马新社电视叶诗妮采访报道。